我用这些木材自己动手做了个秋千，上次用楼梯做了个风车花架，一直想要一个这样的秋千。闲着也是闲着，看着也不难，那就自己做一个吧。能用的木材越来越少了，东拼西凑应该够。亲手做出来的东西放在院子里，意义完全不一样。切割木料很减压，也是最费时间和精力的，还好我有他俩。角磨机把毛刺、尖锐的边角全部打磨光滑，不管是支架还是座椅板材，尖锐棱角不仅做起来容易磕碰伤手，雨水积在毛刺缝隙里，木头会更快发霉开裂。仔细打磨很关键，第一遍先用百叶轮粗磨，第二遍用细砂纸精磨。全部的木材都处理好了，开始组装。接下来就需要打很多螺丝。做好，我们来坐的部分，木板之间预留点缝隙。双人座椅，座面宽度90厘米，下雨天积水可以自然漏掉，不会积在座椅上抛烂木头。装个孔用来穿铁链，穿连接杆。这些都是之前就有的，做这个秋千几乎没成本，花了2天时间做了个心心念念的实木秋千，给我的花园添加了一处松弛角落，带着孩子一起摇晃聊天，晚风掠过院子里的花草，晃悠之间，所有生活里的琐碎疲惫都能够慢慢抚平。我想给它刷个颜色，你们说刷什么颜色好呢？